我们接下来再介绍一个 Java 5中的线程同步的工具类，叫 cyclic 循环的 binary， 叫障碍物路障。大家在一些小区里面，那个路里面都修一些那个坡，那个叫路障，就是为了让人家车减速的那种叫路障。这个 cyclic 叫循环的，就是这个路障可以反复的使用。它可以实现什么样的功能呢？譬如说，我们黑马程序员训练营要出去郊游，我们约定星期天上午9点在软件园集合，人到齐了，大家一起上车出发。好，大家就每一个人就是一个线程吧，就陆陆续续的就边走边玩，边聊边来，三三两两就陆陆续续的就来到了这个软件园楼底下。这个先来到的人怎么办？是不是上车？就去？不是，他就停在这里了，就阻塞了。他没办法，只能在这里玩了，只能等着了。因为别人还没到嘛。当我们约定的60名同学全部到了，一看，哎，全部到了，但最后1名同学到了，等于大家就都可以继续向下一个目标迈进了，大家就都上车就都走了嘛，就都各干各的了嘛。大家然后在公园里面玩，我们说12点钟到12点钟这个要吃饭，大家就陆陆续续的就都到食堂门口，有的先到，有的晚到。先到的怎么办？在那等待阻塞，最后一个到的就一到就开始开饭，接着就可以又继续，大家又各自往下，又可以继续向下运行了。就这么一个东西，我们来演示一下它的效果。你看我这里画的图，这好比3个线程，他们走的速度各不一样，最后大家都到了到了程序都停在这里了。当最后一个程序到这个停止点的时候，这个集合点的时候，又各自开始行动了。我们来举这个例子。福祉网这个类，在这个包下面 Ctrl+V， 自动是不是生成文件呢？很爽，新发现。在这里大家看，约定这次旅游一共要几个人呢？同时到达呀？3个人。你看起了3个线程，3个 runnable。第一个人休息一会，第2个人也休息一会，第3个休息一会，就相当于各自从家里面来的时间是不是各不一样啊？你看是不是用随机时啊？有的1秒钟就来了，有的10秒钟才来，有的100秒钟才来。来了以后，只要一来了，他就到了什么？等于这段代码一走完，就等于他到了这个目的地，就在这里处于等待状态了吧？第1个人到了，第1个人是不是在这里等？第2个人到了，是不是在等？第3个人也到这里了，怎么办？唰，他们3个人都继续又向下走了吧？看，先程挤到了集合点，现在接着继续向下走，向下走以后呢，他们又向下走，又到达新的集合点。到了新的集合点以后，大家都到了以后，才接着继续向下走。就说现在只有3个人全部到达这里了，才会各自又继续向下走。能不能说有一个人跑得快，飞毛腿，到达第1个集合点了，其他2个人都还没到的时候，他觉得哎呀太无聊了，我赶快跑到第2个集合点去吧。他能不能实现这个功能？不能，他只能在这等。我们运行一下看效果。现在是要有3个人啊，这个数字是3，就表示要有3个线程同时到达了，才能继续向下走。你看有1个人到了集合点，他是不是等呢？又有1个人到了集合点，是不是正在等呢？哎，是不是3个到了，都到齐了，继续走啊，继续走。又有1个到了，又有2个到了，3个到了，又继续走啊。现在只有1个到，等候，只有2个到，还在等。只有第3个一到的时候就继续向走啊，3个已经到达都齐了，继续走啊。如果要写那种出去旅游，大家要集合，要拉练，用这个来控制，是不是挺好啊？工作中没准就有这种应用。道理你以后工作中会做什么项目要用到它啊？这就需要你以后碰到了，你把它联想起来。我现在没碰到，
我相信一定有这种需求，人家才搞这个技术。只是咱们一个人的见识和阅历都有限，咱们还没有想到生活中我做一个某个项目正好要用到这个技术，还没想到。没准你开发的过程中正好一个问题正好就是用它来解决的。这叫 cyclic barrier。这代码简单吗？创建一个 cyclic barrier 的对象，指定一个数字，表示要有几个线程同时到达。接下来如果程序需要在某个地方停下来等待别人，那么就调用这个 cyclic barrier 的 await， 想在什么地方停，想在什么地方集合，就在什么地方 await， 多么简单。